霍雨浩去了一趟星斗大森林，收获5大好处，神级魂技最逆天。霍雨浩这次进入星斗大森林的目的，就是为了获取第5魂环，只是没想到还有意外的收获。其中，霍雨浩获得的第1个好处就是2头暗金恐爪熊幼崽。在王秋儿带霍雨浩寻找魂环的过程中，他们发现了3名邪魂师。这3名邪魂师的目的，就是要获得暗金恐爪熊的幼崽，因为暗金恐爪熊的幼崽是能够被人类魂师驯养的。如果将幼熊抓住，等它们成长起来后，将是极为强大的杀戮机器。在霍雨浩发现这3名邪魂师的阴谋后，是不可能让他们得逞的，所以霍雨浩进入山洞中，将2只小熊冻结后带走。当邪魂师进入山洞后，2只小熊已经不见了。霍雨浩得到暗金恐爪熊幼崽后，交给唐门驯养。霍雨浩获得的第2个好处就是3块魂骨。当霍雨浩带走暗金恐爪熊幼崽后，就和王秋儿一起逃离，结果又遇见了3只万年狼猿袭击。让霍雨浩意外的是，这3只狼猿竟然拥有强大的3位一体武魂融合技。霍雨浩和王秋儿拼尽全力，才解决掉这3只狼猿。王秋儿还因此身受重伤。不过这3只狼猿死后，却发现其中有1只狼猿产出了1块魂骨，是1块万年级别的左腿骨。紧接着又在其他2只狼猿处都发现了1块魂骨，这一次就让霍雨浩得到3块魂骨。在回去后，霍雨浩将3块魂骨中的2块分别给了王冬儿和王秋儿。第3个好处是霍雨浩的第5魂环。这次来到星斗大森林的目的，就是为了获取第5魂环。刚遇到一头5万年的血红狒狒王，结果就被王秋儿抢走，但是王秋儿却表示会为霍雨浩重新找一个适合他的精神属性魂环。在王秋儿的带领下，众人在星斗大森林深处遇见了一头3万年的银鹰兽。这头魂兽可不一般，据史莱克学院的资料记载，这头魂兽在很久以前就已经灭绝了。没想到在这里遇见这种魂兽。最终在众人的帮助下，霍雨浩成功获得了银鹰兽的万年魂环。第4个好处就是银鹰兽的万年魂技。这个魂技虽然只是万年级别，但是却能称之为神技。这个技能叫做踏印，是银鹰兽的天赋技能，成功被霍雨浩融合。这个技能能够踏印对手的一切魂技，存储在自己体内，供自己使用。第5个好处就是霍雨浩获得王秋儿的青睐。霍雨浩与王秋儿2人在星斗大森林中共同经历生死，霍雨浩多次救下王秋儿，甚至为了王秋儿不惜为血相救。从星斗大森林回来后，王冬儿就已经发现王秋儿已经喜欢上了霍雨浩，他的眼神对别人都很冷淡，唯独对霍雨浩最为柔和。